一人有庆，赵民赖之。诸侯章第三。诸侯之孝，守法度，与民和乐。在上不骄，高而不威，志节谨度，满而不溢。高而不威，所以常守贵也；满而不溢，所以常守富也。富贵不离其身，然后能保其社稷，而和其民人，盖诸侯之孝也。诗云：战战兢兢，如临深渊，如履薄冰。卿大夫章第四。